个查某囡仔伊对阮目花使马莲，害阮只是为伊卖水，亲像以前目看见。想嫁来想嫁去，犹原头壳花枝枝。阮看到你了头壳，予阮感觉真好笑。请你免想阮的名字，阮叫梦夜2年前，甲着你小隔壁，记你走卡着火烧。啊，对了对了，你讲火烧厝，两下才想到，哦，你就是迄个网友啊吼，火烧猪头，面色面色。5年前你还过伫路边，即嘛真大汉，搁真古锥。哈？你讲我流鼻？也你咧？2年前你是一个土牛啊，你会记得袂？迄阵倒伫猪条边的土盆，乱来乱去，有无？有无？你搁坐？网友啊，小姐变甲真水，看来看去真古锥。我来甲你做着情侣，不知你是有介意。恁母啊阿碰看一定会来真欢喜。尾晓见笑土包啊兄，随时在念小隔壁。你真甲讲啥人甲听，啥人爱你土包啊兄。若是要爱阮着先叫一声阮阿母。啥物？两下着先叫你网友啊阿母，两下敢叫你敢敢听咧？敢听？敢会得有无？叫啦！啊好啊，叫都甲你叫了，你惊啥物？网友啊阿母诶！喂，我的土包阿姨，来，乖乖。网友啊阿母，恁我做囝，阮来叫你敢好听。你要骗阮，敢要歹势？阮来问你一句话，请你着听详细，阮要吃你的奶奶。不是规个土包啊兄，随时听着面会红，家在路边全是树丛，若无害阮怎看人？甲嘴唇马酒共，鱼骹头里的脚动。哎呦喂呀！